家的篱笆墙上开了两朵花，一朵是粉色的，一朵是红的。妈妈呀，告诉我，你要看住了它，因为到了秋天就会变成瓜。可我不明白呀，都是烫伤花，为啥一朵是粉色的，一朵却开红花？妈妈呀，告诉我，那是会相思的瓜，想念的或多或少，颜色才不同啊。我的